流放在荒岛的几十人最终发展到极端分化。在神志不清的兔子被抓后，惨遭长毛一顿暴打。这时远处的海面驶来一艘快艇，长毛他们纷纷躲藏起来，原来是定期给这些岛上送物资的人员。他们看到可怜的兔子，一时心生怜悯，于是走过去打算解救美女。同时长毛的人已经潜水到了快艇，并且很快干掉了哨兵。就在狱警刚刚解开绳子时，突然遭到一顿枪击。原来这一切都是长毛的计划，他们为了增强自身的战斗力对付黑妹这些人，才设下的圈套拿到枪支。虽然现在有了快艇，但长毛并没有打算要离开这座荒岛，他要利用枪支的威力来报复那些背叛自己的人。然而所有的一切都被黑妹看在眼里，他们只能想方设法夺取对方的枪支，于是派人从后面绕过去，除掉长毛留下看守物资的人。事实也证明箭毒的惊人威力，没过几秒就致使对方倒下。更意外的是，他们还从快艇里找到2桶汽油，这将大大增加自己的胜算几率。可当大家悄悄来到长毛的营地后，却发现异常的寂静。就在沙利2人准备靠近时，突然遭到猛烈的枪击，在大黑